年一度民族文艺百花更鲜艳，十年奋进民族团结进步事业成就更辉煌，全国各民族人民同一个心声，感谢伟大的祖国，感谢伟大的党，让我们紧密地团结在以胡锦涛同志为总书记的党中央周围，坚定不移地贯彻落实科学发展观，共同团结奋斗，共同繁荣发展，共同创造更加优异的成绩，迎接党的十八大的胜利召开，共同走向光辉灿烂的明天。现场的各位来宾，全国各民族的兄弟姐妹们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第四届全国少数民族文艺汇演开幕式晚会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再一次感谢各位的光临和收看，朋友们再见，再见，再见，你我党共同当家，共同作战。